那么前面大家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来看要做这个纸风车啦。李佳，这里刚刚大家有拿到杯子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呢需要一个这个360度上面有写360的这个，因为我要转，那我把这个先拆起来。我这里是不是有一个这样？好，有一个这个东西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呢要麻烦各位你在上面去找一个位置，看你要放高一点放低一点都可以，前提就是你如果这个扇子放上去的时候转的时候不要去打到就好了。好， 我这个是比较勤劳一点的，我做比较漂亮，如果老师没有空的你就两根两根冰棒棍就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先解决这一块，您看一下我怎么做。我这边是这样子，有没有挖一个洞？对不对？挖一个洞，但是各位老师要注意一下哦，我挖了这个洞，但是我并没有把四个边都弄掉哦，因为你看我下面这个有没有还在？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我只要切三个边，因为下面这个可以顶在里面，就变成它的一个底嘛。这样你了解了？好，所以那这个呢，这个洞的大小，您可以可能用那个圆珠笔或铅笔，哦，你只要跟我马达的后面这个一样大就好了，你不要割太大哦，割太大的话变成太松你就卡不住哦。就是这个洞的大小，好，哦，这个洞的大小，你只要跟我后面马达你把它翻起来，翻起来后面的那个大小一样就好了。所以你要怎么弄呢？像这样子。这里有这个，这样对不对？我就把那个马达拿起来，我先在上面，像这样子，我就先假设我在这边的话，我就是先画线哈，啊，我再用另外一个画面给你看好了，这样你会看得比较清楚。这里，我在这边。我这样套在上面，我只需要这个大小就好了，有没有？下面这里，跟这边，跟这里，这样老师大概知道意思了哈，就是我只需要这个跟这个一样大，下面这里一样大就好了，你不要弄太大，宁可你小一点，待会塞进去会塞得很紧，你弄太大的补不回来，只能换一个杯子。所以你先把它画一个线，那记得待会在割的时候是割上面的这个哦，你在割的时候只要割上面三个边就好，下面这个边你只要用刀子划开，就是划线，不要割断，因为待会你在折的时候这样是比较好折，就是划线就好了哈，哦，啊上面这三个边就是切开，那我们前面都有刀子嘛，待会老师就可以试看看哦，这样啊，真的不行了，请来前面换一个。好，如果失败了就来前面换一个。这个如果你要做风车那个叶扇的话，我是这样做的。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有这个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加了一个圆圈，这样加了一个圆圈，我待会再贴的时候是比较容易。那再来是你看一下，我们刚刚拿出来的。那一包里面不是有好几根这个吗？对不对？这每一根意思都一样啦，哦，只是我用比较长的这一根，哦，这样子我两边都可以用到。那这边呢，我翻过来给您看一下，我翻过来其实我没有两根，我只有一根是这样子长的，另外一根我是用两个组合起来的，有没有？不然你两个叠在一起不会交叉吗？对不对？交叉的话你可能会比较难免。那前面那边有那个纸板，好，所以您可以用剪刀剪一个圆，好，去剪一个圆来做，这样都可以。好，就像这样，所以如果您觉得还不太清楚，没关系，就来我前面看一看。那我们顺便补充一下，刚刚这个你放进去了之后，如果您切好放进去，我后面这里我有切一个小洞，因为它的电线我要拉出来。我如果不是这样直接从下面出来，这样。放上去的时候会有点高高低低的，所以我后面切一个十字哈，你就用
小刀画一个十字，这样就可以把线拉出来，让它长尾巴喽。